各位观众朋友晚安，欢迎收看有话好说，我是张志雄。今天是9月6号，事实上今天早上我一打开报纸要看说今天早上有什么新闻的时候，事实上看起来可能就是一些相关的新闻，不过当我再去打开这个网络看这个电子报最新的即时的时候，哇，我心里面的感受是这样，因为日本在今天早上他们的凌晨2:08，也就是我们台湾他们的时间早上3:08，在台湾时间2:08的时候，他们发生地震了，在北海道，这规模呢是6.7，最高震度来到了7级。当然，这对我们来讲就感受是说，他们才刚刚一个燕子台风把他们搞的是这个淹水状况，我们都觉得替他们觉得是这个邻国都替他们感到说啊，怎么会这个样子？就又来了一个地震，可能您和我一样，今天心中的感受也都觉得那也安内。不过，这也就是未来这整个全球气候的一个改变，甚至是整个地壳变动，未来可能会发生的一个状况，也可能是未来我们共同要去理解的一个状况。在今天，我们赶快找好几位老师跟我们一起来参与今天的讨论。首先要来介绍的是国家灾害防救科技中心主任陈宏宇陈老师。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第二位要介绍的是中研院地球科学所研究员汪中和汪老师。主持人好，各位大家好。第三位要介绍的是文化大学大气科学系主任曾宏阳曾老师。主持人好啊，各位观众大家好。好，因为我刚刚讲了，我今天早上一早起来，实际上也是觉得奈安内，我不知道说三位老师今天早上看到这样的新闻，加上前几天这个日本的这个大台风造成这样的影响，我不知道陈主任您今天早上看到这消息，您感觉是怎么样？是啊，我想非常的震撼。非常震撼，因为7月份它才刚刚巴比伦台风啊，在广岛地区啊造成了非常重大的伤亡。结果9月初又来一个燕子台风，对于关西地区啊，哇，真的是伤亡惨重。结果今天呢，这个规模6.7的，哇，相当不小。尤其啊，大家看到那些讯息头讲出了现场的灾害，还有异化现象，真的是惨不忍睹啊。是，我知道，因为老师也在这个灾害中心这边嘛，所以我们大家可能要问看老师，就是说我们的政府这部分在今天这发生中，是不是有一些因应的部分？第二位汪老师，你今天早上看到这新闻的感觉是怎么样？跟大家一样，心里面第一个是震撼，第二个是沉重。而日本在今年，它除了刚刚那个陈主任说的在6月底7月初的豪雨以外，它有今年有一个非常炎热的高温，给它带来很大的冲击，它也突破了历史记录。接下来它又有这个台风的侵袭，现在又有地震。我第一个反应就是说，在一个气候暖化、环境急速变迁的时代，我们该发生的灾害大概就是这些，但是它在一年的时间都收完了。我看到了日本，就想到我们自己的国家。我想，日本就是我们的镜子。是，那曾老师呢？今天的感觉怎么样？实际上我跟两位或跟主持人的想法其实不会差太远，但是在心中马上浮起的一件事情就是说，为什么这些的事件会这么刚好，全部都集中在同一个时间段？那过去呢，我们在时常会讨论，就是说，在一个大地震之后，时常就接下来是一个大的豪雨发生。那这次怎么好像是相反？难道这两件事顺序颠倒了？但是同样都是灾害。那回过头来就想，日本这个国家实际上它在防灾的各种体系或它的准备，实际上来讲是非常好。如果同样的一个规模、同样的一个方式发生在台湾，我们台湾会如何来应对？这在脑海中大概就马上浮现了。他们的这种结果，我们如何有可能来做一些借鉴？是，我想看起来可能电视机前面的观众朋友跟我们还有跟老师们的想法都是很接近，就是还蛮震惊的。不过我们现在先要来看看在今天日本发生这个地震后续。我想先请问一下陈老师，就是这个地方，尤其我们听到是北海道这部分，它是一个算是一个地震容易引发的地方吗？或者说今天这个板块的一个运动，它可能是过去有这样的一个历史吗？因为好像感觉上我们听起来没有特别去意识到说这边是有可能发生这么剧烈的一个地震，对吗？我想在所有的这些地震学家大家所关心的部分，大概就在关东地区。关东地区就是指以东京为主，1923年东京大地震。那大家都会觉得这个大地震会不会过100年的周期会再产生过来？尤其啊，关东整个这些地区啊，人口密集。那相对于北海道，还有相对2011年的311大地震，大家当初对于这几个地方，可能没有注意这么大。
然后啊，板块的碰撞，大家觉得很可能是南侧的南海海沟，哇，这个地方啊，很可能有很多的位移的现象。因此啊，今天发生的部分确实让很多人产生了非常大的惊讶。不过啊，就整个环太平洋的地震带而言，整个从北阿拉斯加、鄂霍次克海、日本、台湾、菲律宾都是一个地震带。太平洋的东侧，包括加州，包括这个中南美洲，都是一个地震带。发生在哪个地方，真的很难预测。虽然大家非常的关注，譬如说日本，他关注的是关东，或者是南海海沟，但是今天发生在北海道了。是，那它呢本身就是太平洋的板块碰撞，它的北美板块底下一个小小的板块叫鄂霍次克海板块，这两个板块一碰撞以后啊，当然从内陆里头的断层产生了。内陆这个断层，我们把它称呼，它名字很长，轻武起震断层。那这个断层里头，我想每一个人都很担心，是就是在陆上的断层引爆了这个地震，因为啊陆上的人口众多，当然了、啊、产生的冲击力就大了。然后啊，它的环境又很特殊，地质环境，因为啊它就距离札幌哦，日本的札幌，札幌就北海道的这个大都市很近。札幌整个地区啊，大都会地区地表下的地层又是一个盆地的冲击平原，盆地的冲击平原本身就是整个山里头过去很多冲刷的这些土壤集中在这个盆地里头，所以啊，它盆地积了很大的土壤，然后地下水位又高，受到了整个外力的震动产生的异化现象，非常严重啊。我们看到了整个的现象，因为这就是它几乎啊集中了所有地震的这个产生。发生冲击的必要条件，结果这一次出现了，就终于出现，是啊。所以可是应该是之前没有预期到，可能在这个地区，对不对？其实啊，日本对每个地区它都有评估，都有评估，但是啊，评估的几率很可能没有关东啊，或者是啊比较南部的南海海沟那附近来的高，几率相对的低。是，但是几率低不见得它不会发生啊，因为地震本来就是很难预测的。是是啊。那汪老师，我想请教，根据现在相关的一个资讯，因为我想说，因为中研院这边可能跟国外的研究机构都有一些目前的资讯，您如果来做一个判读的话，就是说这一个地方的一个地震带未来有没有可能再去发生相关的？尤其我已经讲更白了，因为今天已经有一些日本的媒体，他们好像在他们的一个文章里面已经有描述到说，他们也会担心未来是不是有可能有更大的。假如说今天这个地震不是主震，它是一个前震的话，但是可能也会去担心说，今天这个地震发生之后，它这个地方的一个地震带，它的一个甚至它的一个断层，是不是也会因为这样的一个地震去激发出来？包括说您的一个角度怎么样看目前今天这个地震可能未来后续的发展？这是一个很好的问题，就是啊，这个地震到底是一个主震，还是另外一个大地震的前震？啊，这个日本人要啊问这个问题，其实是很这个自然的。譬如说，刚刚那个陈主任提到，我们2011年的311地震，311地震规模非常的大，是规模9的。但是在311地震发生的前两天，就是3月9号，就在附近发生了一个规模7的海底地震。那规模7的海底地震，大家都认为说这就是一个很好的一个强烈地震，而且是一个主震。所以说啊，板块因为这个地震，它原来累积的这个能量就经过这个地震抒发掉了，所以大家其实心里面就放下一块石头，没有想到这个不是两天以后的规模9的这种超级地震才是一个真正的主震。那同样的情形也发生在2016年的这个啊熊本地震，啊熊本地震也是啊刚刚开始都是啊两个这个规模6地震，没想到后来接着又来了一个规模7的地震，规模就像我们的这个极地地震那样子的规模，所以这也是跌破了大家的眼镜。我们认为说啊，你已经发生了这个规模6的地震，其实板块里面能量已经释放的差不多了，是不应该再啊发生更多更大的一个地震，但实际上不是这个样子。所以有了前车之鉴，这一次大家会问同样的问题，这是很自然，也是每一个人都很关心的一个问题。但是我们现在没有这个答案，现在还在继续的了解这个发生的这个应力啊，它的这种机制啦，啊，它的余震的分布啦等等，那希望能够借着现在的观测系统，我们能够很快的找到我们需要的答案。
所以听老师的意思是说，因为这个地方是不是过去比较不会被预期到，可能它的发生的地震的几率比较高，所以相对讲这个地方它的一个地震带啦，或者是断层的一个资讯来讲，是不是以目前我们的研究的部分，我们的理解的可能没有那么多的意思。哎，这是很好，可能是的，可能是以日本来说好了，它的国土面积是我们十倍大，它的人口几乎也是我们的十倍，它的自然灾害在地震来说几乎是我们的十倍，规模也比我们大很多，是，所以他们在地震方面投入的这种研究也好，防范也好，抗灾的这种措施也好，其实都非常到位，但是他们也有先后。有这个紧急或者是比较次要的地方，那北海道来说的话，一般来说在过去我们都说它不是一个好震而说强震的一个容易发生的地方，所以在优先次序上面它本来就是比较后面，所以这次它发生了以后，那在基础资料啦，过去的这种地震的历史背景啦，可能都不像我们其他在关东地区啦或者在关西大阪神户那么多我们有投入了这么多的资源。是，事实上刚才曾老师在一开始就提到过关于这个下雨以及地震之间的一个关联，像我家里面长辈有跟我讲过一个东西，是说，如果这地震了啊，几啊天啊是讲拢无落雨，可能啊惊讲够继续地震无。当然，这可能是一个过去留下来的一个说法，但是我想刚才曾老师有提到说，这次可能你过去有一些是不是有一些统计，的确是说在这个地震之后才比较会有下雨，而不是说像在一个大雨之后、一个风灾之后再出现地震这样的机会，在过去，您的印象中是有大？其实都有了，都有。应该讲说地震跟下雨之间实际上是个随机事件了。所以它那只是说，如果在地震完了以后你再有下雨，那实际上来讲，它比更容易引发这种所谓次生性的灾害，譬如说土石流啦，或者你救灾上的困难这些的东西。那同样，如果你把它倒过来，它同样的，它也会产生救灾上的关系。可这两件事情，说实在的，它真的没有任何一个你能够找到一个证据说他们两个一定要相关在一起。所以所有的科学的统计来看的话，可以说这两个之间没有必然的关系，没有必然没有说谁先谁后或者是任何的关联性。是，反而是说我们在面对这样的一个像地震啊或者这种极端气候，我们应该用什么态度去看它？大概所有防灾的都会告诉你说，你灾害的发生大概就是你有自灾因子，譬如说你有地震有豪雨，这是一个一定你要存在的。然后接下来考虑说，你在这个地方你造成的灾害到底有多大，你会谈脆弱度啦，你会谈这一些所谓的暴露度的问题。可是我们不要忘了，这些的东西里面呢，有我们可能回过头来思考，那种自灾因子的这种严重性，实际上来讲它有点像所谓天要下雨粮要改嫁，那说实在你不知道它怎么办。是，好，所以你很难说他你要如何去做防范。那我们能做的就是从你的暴露度、从你的脆弱度上面去改进，也就是说你用人为的方式去降低你可能面对的这个风险。可是回过头来，我们可以看到日本的这个例子，其实日本做了这么好，那我们就在想，它还是会造成这么重大的一个灾害。那我们就在想，这里面到底缺了什么？是啊，尤其是在几次的豪雨的这个灾害的检讨。他看到一个几个现象，那非常有趣。一个，你不能面对灾害，说实在是不能说有趣了。可是当你看到那个报告里面呢，那你会觉得，这个问题还是存在。譬如说，这里面伤亡人数里面有70%是60岁以上的，那也就是说，他面对的灾害最容易造成的是一个弱势的这些族群。第二个就是他对于资讯的解读。传递出来的跟接受者这两者之间，实际上来讲认知是不是完全相同，也就是说你要他的是警戒还是撤离还是逃命。他在日本的这一次的这个水灾的这一个报告里面呢，似乎他出现了这样的一个问题，所以这个也可能让我们将来在讨论的过程里面或将来在面对这些灾害的预防的时候，可能我们就也在不可预知里面加入一些思考的一个方向。没有错，不过曾老师待会我们就会来讨论这部分。不过在这之前，我们要先来看的是说，因为这个地震在今年来讲，我们的印象中是还蛮多的。是，但是有可能是因为比较大了，所以我们就特别有印象。例如说像今年这一个夏威夷，
这美军就即将要举行这个环太平洋演习之前，它的大岛就火山就喷发了。那所以说还有类似相关的一个部分，我们也来做一个整理看看，在今年有哪些的地震。好，我们现在看到是在今年1月14号的时候，在秘鲁南部发生了规模 7.1 的地震，这灾情造成两人死亡。在美国的阿拉斯加，先后在1月23号以及8月17号发生两起地震，这规模分别是 7.9 还有 6.6， 这 7.9 可以说是相当大的，若以今年整个数字来讲，它是算是最大，甚至也一步来发布海啸的预警。而巴布亚新几内亚在2月25号也发生了规模 7.5 的地震，也造成160人的死亡。在印尼的榕木岛，在7月29号 6.4 规模的地震，8月5号 6.9 规模的地震，到8月19号再发生一个规模6以上的地震，这先后人数加起来将近要500人的一个死亡的一个数字，可以说是也是相当的大。而委内瑞拉北部的海岸在8月20号发生规模 7.3 的地震，当时也发布了海啸警报。在伊朗和伊拉克的边境，在8月26号也发生了规模 5.9 的地震，当时有超过两人死亡。日本欧萨卡大阪6月18号 6.1 四人死亡。今天日本北海道规模7以上的地震，这超过目前为止的最新数字是超过9人死亡，31人失踪。陈老师，我不知道今年这样子的数字算是多吗？我刚好2月25号在巴布亚新几内亚。你刚好在那天，那你亲身感受那天的地震？太远了，太远了。它 7.5 在巴布亚新几内亚西侧，我刚好在东侧。我们参加 APEC 会议。哦、OK、欸。结果大家都没有受到影响。对，那次它是在海里面吗？不，它在陆地上。在陆地上。啊、哦，是。好，那所以这个造成的死亡相当160人死亡，就是最主要就是因为它在陆地上。陆地上，所以冲击很大，冲击很大。那你那天的感觉？那一天我们因为比较远，然后又在半夜，所以感觉上没有那么，大概有一点点感觉，但是没有那么大。但是醒来的时候听到新闻吓一跳，规模这么大，哎，奇怪，怎么没有什么感觉？不过它因为土地太大了，巴布亚新几内亚土地很大，是啊，它在西边哦，距离大概有700-800公里啊，是啊，所以感觉比较小。那但是从这里头可以看得出来，太平洋的环太平洋的东侧或西侧。很多人都会觉得，哎，中南美好像我们听起来秘鲁啊那些地方啊，哇，不得了。那然后西边我们看到的是日本，其实啊，北侧的阿拉斯加还不小啊，规模7啊，是相当大，因为它人口少，所以啊报道的这个新闻媒体比较少了一点。其实环太平洋的整个地震带啊，都是啊整个地震的分布点。是，其实我可以补充刚刚所提到的，也许可以给大家看。好的，日本啊。他做了自己的资料，可以显示在这个图里头啊，颜色比较深的部分呢、啊，就是他们认为地震的几率最高的地方。嗯，我们可以发现啊，在整个地震几率很高的地方，都在关东、南海的部分，相对于比较北侧的这个什么，北侧的北海道，然后到今天早上这个地方，颜色都很浅，颜色很浅呢，表示它的几率很低。没有想到。几率低的地方都发生了地震，所以啊，这个日本的这些地震的专家说实在啊非常的不错。是啊，我们因为常常跟他们有交往，那没有想到他有这个现象。那如果整体就全球的一个角度来看，今年这样的地震的频率算高吗？应该是还好，还好。而且在过去的时间中啊，也发生了不少。那规模相对来讲会不会比较大一点？还是也还好。是，我想这个分布啊，地震的这些频率啊，应该都是跟往常是差不多啊。是啊，只是地点 A 现在好像靠近比较人口多的地方，让我们的感受度啊多了一点。是。那然后啊，日本哎，刚刚台风刚刚过，又来一个地震。那刚刚主持人问到啊，台风跟地震有没有相对的关系？刚刚几个老师也提到，没有相对的关系。台湾就是一个很好的例子。921的地震，1999年地震完了以后，2000年到2001桃枝台风之前，都无风无雨，大家觉得啊，台风过后大概天下太平。是，没有想到2001年桃枝台风，哇，它带来了大量雨量，像摧枯拉朽的，把整个中南部的地区啊，破坏的相当的惨重。嗯哼，所以啊，地震过后可以想象到，山林里头
有很多的土石松动，然后它经过雨水的掏刷，那当然灾害会更严重了。是。那另外想问汪老师，就是说，那当然刚才陈老师已经讲说，今年来讲这样的比率、这样的规模看起来就是还算正常。那就是做更长期的一个观察的话，我不知道说，因为整个地球上是很久很久的，那有没有在我们的科学开始有记录以来的话，有没有大家有看到一些趋势，说这个地震它有一个周期啦，或者是它发生的频率增加会比较高的一个周期，有这样的统计资料出现吗？哎，是有的。就我们的了解，就我们所收集的资料，光以这二十世纪来说的话，其实是有两个这个地震爆发的一个我们说是高潮期，一个是在1950年代那个左右，那个规模都可以有好几个都是规模8-9以上的，另外一个就是我们2009年以后，那也是又进入到了一个地震高峰期，那这个就是说在一个百年的时间里面，我们就看到大概它有个50年左右就有一个这个地震好发的一个高峰，而且规模特别大。是。那如果把时间再拉得比较近一点，美国地质调查所倒是有另外一个，那我们可以看一下。是。这是美国地质调查所，它有一个世界网，它从1973年以来，我们就可以看得到，它就把全世界比较大的这种地震规模7以上的这种强烈地震，老师是不是可以比给我们观众看一下你现在的那个比率上是怎么样？这就是从1973年一直到2017年，就是去年，它每一年地震发生的次数规模7以上的。是。那过去来说的话，我们可以看到这边有一个这个红色的这个点线代表是在1990年以前，是它平均一年大概是全世界会发生大概是平均11次，就是规模7以上的地震会发生11次全球这样子。然后1990年以后它就增加了，增加的很明显，增加平均大概是17次，也就是一年大概有17次。是。但是2009年以后呢，我们可以看得到它已经有些年都已经超过20次了，是。那过去大概是在11次，现在有些年已经到了20次，所以这样子的一个频率的增加，在这么短的时间，其实是非常显著的。可去年好像没有，对不对？去年特别的低，所以大家可以看到这边有个小小的箭头，它是指的就是去年2017年，2017年格外的低，大概只有8次规模7以上的地震在它的世界网里面，所以那是一个非常非常异常，所以大家都很担心。会担心因为按照地壳它不断的挤压不断的冲撞，它每一年都要释放这么多的能量，它就是靠这么多的地震有差不多11个这个规模7-8这种地震发生。是。但结果去年这么少，大家就很担心说，哇，这个能量没有释放，会不会在隔一年或者再隔一段时间发生更强烈的地震？是。今年到目前为止，就像刚刚这个陈老师说的，我们从这个地质调查所它的观测的资料来看，今年到目前为止大概已经12次了，规模7以上的，是，所以是跟这个过去的平均值11次是刚好，但是今年还没有完，还不到，所以今年大概会跟那个往年差不多。没有，我们希望还是平安了，比较去年就好，还是低低的就好。对，好，但是现在有一个题目想要问一下，就是说，因为任何的一个天然灾害来，我们都会先自己反省一下，说会不会人类又做错了什么？所以我不知道说，先问看陈老师好了，就是就地震，你们知道说它可能就是一个板块的变化，或者是这个岩浆比较深层岩浆部分，但是不知道说是不是有可能有最近这些年来，因为人类的开发的科学开发实在是越来越多了，是不是在这过程当中有可能有一些造成这个地震诱发地震的一个可能性会发生？其实大自然的现象，这个大概不可磨灭，对吧？大自然就这个样子。对，人类的开发大概就是恶化它整个灾情啊。那对地震来讲有没有什么？地震大概就比较少了，比较少。我们譬如讲到夏威夷的大岛。你到夏威夷去问过很多的这些地质学家，他认为夏威夷的大岛它不是一种喷发型，它是一种流动型。我去年才去参观的，就站在那个大岛看着那个熔岩流慢慢流出来，所以他们认为我们的灾害大概就是如此。然后他们有一套非常非常完整的避难措施，当熔浆流流出来的时候，你应该怎么躲？是，这个他们的这些应变措施做得很好，我们当然也非常欣赏。是，没有想到这次的大岛是用喷发的方式整个向天空整个释放出来，黑烟笼盖的，哇，那让大家吓了一跳，而且
还几乎不停啊，已经持续了大概一两个礼拜以上。所以啊，这个也让他们整个地质学家吓了一大跳，怎么会这个样子的？哦，不过 anyway， 这一种很大自然的现象，那让我们就知道，当你知道这一种地质灾害会发生的同时，那刚刚主持人讲的，我们的开发上，我们是不是要尊重它、顺从它？因为有些人的说法是说，例如说像现在有的探勘，例如说油气的探勘或地质的探勘，尤其是像油气的部分，它可能它探勘下去之后，它钻了很深很深的孔，数十公里，会不会去碰到这个？它可能会引发就是地层里面的这个岩浆，或者是它的密度、生态林平衡是破坏，甚至有一种可能它还会灌海水进去。那当然它的密度会改变，所以有人在有人这么想，会不会是这也是引发地震？有人这么想，那你把它水灌进去，或者你把它油抽出来，很可能很多人会觉得说，那我们的地层底下的岩石是不是因为孔隙变小了，岩层产生的挤压，然后挤压产生整个密度减少了，压力很多很大的变化，然后底下的岩层变化了以后产生的挤压产生的震动，是这个是有很多人做这些方面的调查，但是到目前为止，这些小小的变化还不足以引起那个地方的一些大的震动，是确实是有小震动，但是啊，因为大家做了很多的研究，把那些研究整合起来，到目前还没有说哦会去产生到这么大的哦哪个地方有这么大的地震，还不至于。是，不过王老师还有一种说法，我刚问陈老师一种说法，还有另外一种说法是说，例如像在过去啊，曾经我们的这个信义计划区因为盖了高楼。101非常高非常大，所以有人就在怀疑说，那盖了101大楼之后，那个重量压下去，导致这个新计划区在某年就发生了一个地震。那不知道说有没有过这种，是因为可能一个重力啊，一个应力压在地壳上面，导致这地壳变化，然后可能诱发了一些地震，有这种可能性吗？以建筑物来说，它的重量，它影响到的范围，要是影响到一个大地震的发生，那个几率是。非常非常重量不够大，对不对？是，那它可以影响到区域性啊，它可以影响到一个局部的地方，但是它影响的都是非常的浅层，然后它的范围又很有限，所以要影响到了我们的一个这个地震，它的发生是啊十公里或者更深的这个地方啊，要去影响到这边的应力的分布，它的这个能量的累积其实是很困难的。那如果大一点呢？假如说水库。三峡大坝是啊，譬如说我们台湾的这个水库啊，翡翠水库大概3亿立方公尺的容量，正温水库大概7亿立方公尺的容量。也许啊，我们听起来觉得哇，3亿、7亿不得了了。三峡水库、三峡大坝640亿的立方公尺的容量，那当然了，我想不仅是大陆地区的人在重视，连世界各国啊都用卫星啊在看，看看它的地层的变化。确实有，也就是啊，三峡大坝盖完了以后，因为它有640亿立方公尺，一个立方公尺等于一吨米平方啊，那大概有64亿的水的重量啊压在这个地层上，地层只要被压垮或者产生移动，那个就叫断层，断层就会触动引发地震。确实有在观察，它盖完了以后，湖北、湖南啊这个沿线各地，大概有一些规模二。到三的地震，不过、啊、所以是有可能的，规模2到3并不大，哦，那并没有自然性的一个影响，哎，但是它要一个长周期的看看是不是真的有影响。好，接着呢，我们要来回头看一下前几天这个燕子这个台风啊，对日本所造成的伤害。接下来我们要探讨的是这之前这个燕子。台风啊，对日本所造成的伤害，我想问一下曾老师，他们都讲说这好像是25年来日本所遭遇过最大的台风，是真的吗？是，我们的统计哈，的确是25年来最强的，它的最阵风大概达到17级，17级实际上就是最高的一个风级的了。是，好，那这个造成这么大的一个灾害，实际上跟它的这个台风的。走向是有非常直接的关系的，因为实际上今年侵袭日本的台风也特别的多，到目前为止已经有5个直接侵袭过来了。是，那这个呢，因为它刚好是直接的啊往它的内陆这个地方方向来移动，是，那这样的一个移动呢，那过去呢它比较少是这样的一个路径，这个路径有点像
过去在台湾所发生过的那个韦恩台风，从台湾的中台中直接就这样切进来。那这样切进来的一个角度呢，当然对于过去日本在这种所谓这个地方关系的这个民众呢，相对来讲他们比较不熟悉。那你切进来的角度又是这么直接，又是这么强的风，所以过去呢，巴比伦带给他的是日本是一个主要是在降水，而这个地方是一个比较大的风，而这个风实际上来讲，就是说就台湾的民众的一个印象里面呢，台风最主要造成的灾害主要还在雨，是。可是呢，如果你去看全球的这种台风的这种灾害里面呢，其中还有另外一个会造成比较大的，那就是风暴潮，就是因为你的风把你所有的海，那海的这种海水呢往内陆里面来带，实际上它所形成就跟海啸一样，它能够在沿岸里面呢造成一个比较大的这种浪潮，然后往内陆里面来推，那这种在强风的助长之下呢所形成的这一种灾害呢，实际上来讲它相对来讲它就是说冲击力对沿海地区它就会比较来得大。那今年为什么感觉像是说，首先我们要先感谢老天啦，保佑台湾，但是也会很好奇是说，日本今年好像这个被台风袭击的这个机会比率好像比我们过去的一个理解好像是高很多，对不对？是，今年倒是真的蛮特殊的了哈。那今年也因为太平洋高压整个势力呢，实际上来讲它比较靠西边，那也比较偏北。那过去呢，如果按照正常的这个状态的时候呢，其实侵袭日本直接登陆大概就是三个到五个左右。可是今年还没有完，他已经是把所有的这一种配额全部都用光了。所以第一个数量增加，数量增加了。那第二个它的规模，第二规模，第三个是它的路径，也就是说，你过去呢，如果你是一个很正常，它基本上就是由南往北这样子走过去。可是今年呢，它的这个呢走向呢就稍微的比较怪异了。也就是说，你的东边我可以过，你的西边我也可以过。那甚至于我还会走过了以后，我再回过头来再走一次。那这个在过去台风里面，我们把它称为这一种路径怪异的台风，实际上在整个台风的历史上面，实际上它占的比率并不高。那今年只能说它是非常特殊的一年。但这样的一种非常态的东西，将来会不会变成一个常态？我们希望它不是。是呀。好，那刚刚曾老师已经提到这一次这个燕子台风的一些特色，我们再来整理一下。好，首先这一次呢，就像老师刚刚说的，它的一个生成的纬度偏北，而且由于这个副热带的高压比较强，使得燕子是稍偏西的方向来移动，而且一路上是汲取温热的海水，所以让它的能量是急剧的增强。它也是25年来侵袭日本最强的台风，登陆之后直扫西部地区，风速216公里每小时，这应该是最大的一个状况，而且创下史上最大瞬间的风速记录。像在关西机场啊，这是受伤大概很大很注意的，就是这关西机场的部分，最大瞬间风速甚至来到每秒58.1公尺，这我刚刚有在换算一下，大概是209.1公里每小时，就跟它的这个最大风速216已经差不多了哈，所以事实上感觉上它是真的是很大。好，它也创下了1961年以来有记录以来最高的潮位，像神户港就233公分，大阪港是329公分，所以这已经是将近一层楼高的一个潮位了。好，那关西机场跑道呢也是严重的淹水，又停电，飞机无法起降，大家也都看到连接陆地的桥梁被这大型的游轮给撞断，所以也只剩下单侧的一个桥梁可以通行，3000名的旅客受困，而在关西近畿地区也造成了11人死亡，600人受伤，317栋建筑物毁损或泡水。所以陈老师，因为您在这个我们的这个国家灾害防救科技中心，那我们也想知道说，针对这样的一个燕子台风，就像刚曾老师讲的，不希望可能也不希望说变成一个常态了，就是还是世界太平嘛。但是现在已经发生这样的一个台风的一个
一个样态出现，会不会也担心说我们台湾未来可能发生类似状况？因为不可否认的，我们才刚经历过上礼拜这南部的这个大雨，所以这个状况有没有可能是说台湾也要做好准备？因为这么大的风速，可能台湾的这很多的房子，尤其像南武机关储备电还铁皮屋嘛，那铁皮屋这样吹解都不会造，是不是有可能这种危险？对，当然会有啊。不过日本啊，它就像这个大阪港，它的这个潮位329公分，也就是3公尺29哦。其实啊，大阪的关西机场啊，它的设计是在5.3公尺，所以啊，潮位啊，说实在跟整个机场啊，它还有一点落差，还有大概1.多公尺落差。所以这次主要是浪，但是浪啊，整个台风啊带起的大浪啊，高度达到15公尺，所以啊，整个大浪带上来的时候啊，就把整个大阪的关西机场啊，整个淹水了。是很重要一点，那它的排水，就是说，当你淹水那一刹那的时候，你该如何排水？就像台湾这一次的这个823淹水的部分，当你淹水的时候，我想这大自然的这种状况，大自然都会碰到这种状况，那你要不要平常的这些基础措施，该如何排水，该如何做紧急抢救措施？因为我们常常讲防灾。防灾啊，说实在，在目前世界上啊很难做到，我们只能够从减灾避灾的方面呢、啊、来着想，也就是啊让整个灾害能够减轻到最低的地步，我想这是一个很大的重点、啊、好，事实上除了日本就是发生这样的灾害，我们自己在823那时候也发生南部的这个水灾，也是相当严重，不过不是只有这样，全世界也发生蛮多的水灾，我们一起来看看。好，在今年1月的时候，法国连续的暴雨不断，导致着巴黎的塞纳河的水位持续上涨，甚至有部分地区是发生溃堤的状况。在2月的时候呢，印尼有好几个地方水灾，这暴雨引发了土石流、山崩，造成6000人被疏散。在5月的时候，美国在美洲马里兰州6个小时内降雨了200毫米，也就大概是20公分，好，这马路变成河流，建筑物倒塌。7月份的时候，缅甸这个季风暴雨引发洪水，重创好几个地区，有超过30人死亡，10万人撤离。7月份日本这西部的暴雨破历史记录，溪水暴涨，土石流，超过200人死亡。8月在印度西南部的暴雨，超过770人死亡，15万人无家可归，这是相当重的一个伤亡的数字。在八月，夏威夷这飓风雷恩袭击，这2天的雨量1087毫米，哦，这很恐怖哎，108公分，哇，这个出现淹水、山崩。好，九月在中国我们的对岸，广东连日暴雨，积水深达2公尺，7人死亡，超过141万人受灾。当然这个数字会让我们都感觉到说，真的全世界都不知道该怎么讲，这灾害都存在，而且我们看不是只有亚洲，这几乎各个州好像感觉上都，我们要看这个雨量啊，我们就心有戚戚焉了。是，你看马里兰州6小时降雨200毫米，对，2015年台北苏迪勒台风，新店地区啊6个小时下到453毫米，哇，45公分，对，比这个还多啊，对，但是啊，我们当然也有一些灾害，但是我觉得我们好像做的比他们好多了。是不是因为也是刚好新店旁边这个河流刚好是一个河流，我们当初啊在苏迪的台风的时候，大概台北有一个礼拜 的很多民众都没有办法引到这个干净的水。哦、是，不过啊，他们才200毫米，马上啊，哇，造成很大的灾害。也就是啊，我们平常虽然做了很多这些事情，但是啊，我们希望把这些灾害把它减轻，这是最重要的一件事情了。是，好。不过当然，在全世界都变成这样的时候，我们就还是要问自己一个问题：这是不是我们又对地球做了什么，还是地球发生什么样的一个状况？这时候我就想要请问一下汪老师，就是整个地球的一个变化，有的人甚至也在怀疑一件事啊，可能有几个，就是整个我们的温室效应。好，那也有一些人可能会想说，是不是整个地球的一个磁轴的变化，甚至它的一个转动啦，或者是这一个倾角的部分，导致说一些日光的一个照射角度，或者是可能它的一个旋转的部分有些状况。包括说这个部分，如果说从这个地球的一个旋转的话，有没有一些因素可能是跟这样气候变化也会产生关系的？跟地磁或者磁轴它的这个关联是非常非常的小，不过跟温室效应是非常非常的相关。是，我们举个例子来说好了，IPCC 最近出版的报告说，我们现在地表
每一个平方公尺，因为温室效应，我们累积了这么多的这个温室气体，它累积的热能呢，一平方公尺是比过去多了2.3瓦。2.3瓦其实是很小了。我们家里面一个灯泡，我们这个 LED 大概都是十几瓦。是。可是你把整个全世界的地表通通累积起来，那一秒钟累积的能量等于多少呢？4个光导型原子弹。是。一秒钟。所以这样子分分秒秒的这样累积起来，不断的扩大，那有一个网站就开始追踪这个能量的累积，从1970年一直到现在，我们地球因为温室这个气体它的浓度特别高，我们累积了这么多能量，这个能量用这个光导型原子弹当作单位来说的话，从1970年我们可以很精准的去测量，到现在为止已经累积超过46亿6000多万个广岛型原子弹，当然不会分布在一个地方，它分布在我们大气层、我们的海洋、我们的地壳，甚至于两极，还有这个高山的冰川里面。当然，海洋占了93%是最多的。这么多的能量在我们的大气、海洋、地壳，甚至于这个我们冰雪圈，它就给我们带来今天我们大家看到的，就是您刚刚在我们这个荧幕上说的高温热浪、豪大雨、强烈的台风。甚至于我们的地震海啸，那这都是我们现在因为改变了地球的生态平衡，我们破坏了地球能量的这个结构所带来的不幸结果。但是还有一个正在发生，而且将来会给我们带来更麻烦的，就是海平面还在快速的上升，这是我们这个时代我们都要去面对的一个重大课题。是。那回来，实际上刚看到好多地方都有发生灾害，我们也来看看在全球各地这些灾害现场的画面。好，我们刚刚谈到这个全世界各地的不同的天灾陆续的发生，我们就用地图来看一看。好，首先我们先从欧洲的部分来看一下，在英国呢有发生了今年发生了酷热、干旱，甚至有部分地区48天哦，这超过一个多月没有下雨，创下了50年的记录。好，这是在欧洲部分。那美国呢？阿拉斯加发生地震。好，那再来，在南美洲，委内瑞拉也发生地震。好，再来欧洲另外一部分，瑞典发生的这个山林大火，而且史上最严重。而且我们一般认知上觉得说它是比较高纬度的地方嘛，可能感觉上这个机会比较不大。这是不是很代表说这个地方的这个？大火可能也啊不，就是它的温度相对是比较高，所以可能引发这样森林大火的一个可能性。好，再来，希腊也一样发生的这个山林大火。好，那再来到这尼日的部分，非洲也发生了暴雨。一般我们的认知上觉得好像非洲是一个蛮热，而且沙漠这样，它发生的暴雨。好，再来我们看到也门的外海发生地震。好，那往南走，我们到那个南半球看看，澳洲酷寒狂风。低温破下记录，这狂风出现每小时时速这个120公里的状况。好，那在南亚和东南亚部分呢，也发生了这个季风暴雨的状况。好，再更不要讲到说日本前面酷热，结果又发生了暴雨，现在要发生的地震。我不知道说这个是这整个地图看起来是不是整个全球现在是变得很不安？我不知道先问看那个曾老师，整个。是整个地球环境是一个不稳定的嘛？不然怎么会感觉到这个全部都是一个 unstable 的状况？这边也是，那边也是。实际上来讲，刚才陈老师跟汪老师大概也提过，这个在我们面对这样问题的时候，实际上来讲，我们都会需要去思考两个，一个就是说这样的一个变动，它的自然的变动还是人在这里面扮演的某一个角色。这个是我们需要去澄清的。好，那你从一个科学的观点里面呢，那你如果从一个气象，我们现在的资料大概就是200多年，那我们对它的了解就是用这200多年来做一些推理或做一些作为主要的参考。是。那这样的一个东西，如果当我们发生了这个经验值以外的事件的时候，我们就没有办法去做一个很好的诠释。但是呢，我们大概可以去开始去想一件问题，也就是说，人在改变了这一个整个的一个环境的过程里面，那两位老师也提到了你的能量的一个改变，从这个理论上面我们就知道它一定要面对到一个调整。那这个调整，也就是说，当你给它的能量越大，
它需要恢复到平衡，它就需要以更快速的角度来做一个修正。那这个修正的时候呢，最快的在地层上面，那我就用地震把能量给释放。那在这个大气里面呢，最快消耗能量就是以降水把能量给消耗掉，它是一个最快的。是。那当我们去面对到这样的一个现象的时候，说实在，我们就开始在反思人在这里面你应该扮演什么样的角色。那刚才从那个地图上面可以看得到，今年你在那个高温带的时候呢，几乎就是在整个副热带高压北移这一圈，它几乎就是在高温。那在这个高温带的这个南端呢，几乎它就是一个豪雨区。是。好，那你可以看到说，那也就是说当你的这种大气的整个的一个形式的一个改变，实际上来讲，原本这时候不应该高温的，它就变高温。那该这个时间呢，它应该雨季已经停，它变成是一个豪雨，持续不断，所以它就被累积了。就现在我们所图上面所看到的，在正常以北跟正常以南，它就是两个不同的世界。可对这两边来讲，对不起，那都不是我所认知的世界。是，好，所以我们就很难去讲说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但是我们大概可以去知道说，人在这里面所扮演的角色是存在了，而不再像过去人只是依附在地球上面这里面其中的一个，就是说你是因应着地球的改变你去生活。现在对不起，人是有能力去改变影响这些地球整个生态或它整个物质结构它的一个能力了。那你就不能再把人视为它只是生物圈的一个，它可能要把它独立出来了。是是。不过对于这个天灾频传，也有一些学者或者是这个学界他们一些角度，我们也来做个整理来看看。好，这对于这个整个气候啊，暴雨啦、干旱啦、热浪啦、酷寒啦，这个冷热之间的变化灾害为什么增加呢？像诺贝尔奖的得主卢哲尔，他也是2007年的时候联合国政府间气候变迁问题小组的副主席。他说啊，过去被视为不寻常的极端高温，像是2003年全欧洲造成70,000人死亡的那种气温，在2060年以后可能会成为夏季的常态。欧洲每年大约5%的人要面对极端气候，这包括了热浪、洪水、干旱。如果不要遏制全球暖化，到本世纪下半叶，有2/3的欧洲人可能要面临到极端气候。而在《自然通讯》这个期刊 Nature Communication 这个期刊，他也表示，温室气体排放似乎正破坏向东吹送的高空气流，也就是一种所谓行星波。在北美、欧洲、亚洲部分地区可能出现比极端更极端的天气，而夏季型的气候很可能会持续更久，高温、干旱、野火、洪水发生的几率大幅上升。我要问一下，是汪老师，这样看起来好像照他们的说法，就是这个温室效应嘛，这都是人造成的，所以造成这样一个 bad cycle， 人类要自己去承受嘛？一点都不错。所以我们现在有一个新的名词叫做人类世，在我们的地球的这个年代分野里面，最新的一个名词我们现在提出来，就是人类正在改变我们地球的历史，正在创造一个新的一个地球。这个地球它的变化更极端，它的变化更剧烈，它给我们整个地球带来的生态的改变也冲击更大。是。那因为我们都知道，如果说是人类来造成这样的状况，我们可能要去思考我们要怎么样去做一些事情。所以我想问一下，就是说可能陈老师目前在科技中，我们也来看看在国内有一些许他们的看法。例如像前这个水利署长陈真祥就说，如果气候变迁加上台湾水文地文的条件，防洪是长期而且永无止境的工作，你没有办法说不淹水，只能够提高防洪的能量，并且减少这淹水的几率，降低伤害，而且试着要发挥海绵城市来达到有效的分流洪水。那交通大学的这个单老师单信宇老师也表示，建立有台风水灾的风险概念，也就是可以接受风险的标准，降低风灾淹水所带来的损失才是最实际的。另外也可以增加一些保险制度，让民众降低损失。那也有这个民间的这个气象公司的这个总监，他是表示说，中央和地方政府要合作，协助一些容易淹水地区民众避灾减灾的能力，来减少最低的这个伤害。不老师你怎么样来看？我想啊，大家认为说，哦，这个气候变迁好像现在变成了一个极端气候，这些极端气候以前觉得这非常态，不过现在好像看成
变成常态，而且常态里头变成我们是每一年都要去面对它，对，而且是真的是面对它。所以啊，我想这些部分啊，都让我们都要觉得这些平常的尝试，每一个老百姓，每一个国民都要去面对它。老师，我可以问一下，因为你现在是在国家灾害防救科技中心，也就是我们现在的这个叫做国家灾害应变中心的幕僚单位。是是。所以就这两天的状况，或是像今天早上，你有没有已经向这个我们的政府提出建议？不，这些意见当然他们都已经收了。那刚刚我想这些老师讲的非常好，也就是啊，我们知道大风大雨一定会来。那大风大雨来的时候会从哪个地方来，这个我们也要预期啊，就是有一些估计，也就有一些风险的评估。如果啊碰到南部的哪个地区，那我们那个地区应该做好哪些措施。譬如说我们这次823到830这个823的这些大雨啊，我想政府官员认为三天之内我们要把水全部抽掉。我想这个在日本在美国很难做到这种事情。我们知道这个地方真的会淹成这个样子，我们就要动员我们所有的工具去把它完成这个事情，让老百姓的这个受难啊减低到最低的地步。也就是说，那些雨水这么大，我们平常就要估计好，你真的会淹这么大的面积。可是这一次就是超过好像过去的估计，那又用日本的这次的这个状况来看，你也没有想到说这一次它的风雨能够这么大， okay， 所以是不是永远都有超过我们想象的部分？所以啊，那怎么办呢？所以啊，我们这个超过我们想象的部分，我们也平常不可能花费这么大的成本去做那些工作，所以我们的应变工作啊，一定要做得非常的周全，所以应变要把它做好。避难的这个地图，或者是避难的地图啊，避灾减灾的这些措施，平常都要准备好。公视2018九月给你满满的精彩影片，周二晚间10点，生态丰富的纪录片让你选，中亚大地、性、谎言与蝴蝶、花草的秘密力量，10点全纪录全新系列。周五晚间10点，国际观点的纪录片让你选，绿色东京、旅世代、情色日本、菲律宾扫毒杀戮战场、公视主题之夜。周日晚间10点，探讨人生的剧展让你选，小猫熊胖达的奇幻冒险，从此实现梦想。登台这太大小哈，第一响枪，公视人生剧展最新系列，周日晚间11点半，新锐短片电影让你选，片刻暖锅、龙虾小孩、水下寂寞之歌、层层折起的寂寞、回魂、迷你电影院。九月锁定公视就有好事。梦想用影像记录人生故事，留住动人回忆吗？公视乐龄营短片创作梯来咯，搭配专业导演贴身指导，让大家安心学拍片，不仅跟影像同好一起欢乐学习，激荡创作火花，让影像能力及鉴赏力大大升级。早鸟报名与两人同行，可享优惠价哦，名额有限，报名要快，详情请洽公视官网。但是你若是在15块的时，也是18块的时出手，市面上也25块啊，叫你出手，甲伊小可要放落来物件甲卖掉，伊伫咧维持17、18、17、18，伫咧走时，伊都无放啊，你知无？所以迄个出手的时机足重要。农民的无包装柚子，可以真正帮助农民啊！用台湾心，疼痛台湾。礼拜下晡5点半，同时台视直播，丁真人物。